反复咳嗽严重影响生活质量，究竟什么原因引起咳嗽呢？过敏性咳嗽又该如何识别？呼吸科专家和您一起蛛丝马迹辨咳嗽，敬请收看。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欢迎大家收看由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是季润华。到了这个秋冬季的时候啊，很多人呢咳嗽会比较严重。您会说，这咳嗽有什么大不了的呀？咳一段时间自己就会好了。可千万别小看咳嗽，您先看看这位都已经咳成什么样了。只要一咳嗽就会咳个不停，这是流感的一大症状。离谱的是，彰化有名男子咳到把肋骨都给咳断了。第7根，右边的第7根肋骨后面就断掉，整个断掉。那这种病人一定要住院。这名男子今年才32岁，来看看他的 X 光，就在腹部上方的第7根肋骨已经断掉位移了，还差点引发气胸。咳嗽咳断肋骨这个案例让人听了实在好吃惊。彰化这名男子得花1年的时间，肋骨才能长回来。怎么样？是不是第一次听说咱们要咳嗽的时候还得保护好我们的这个肋骨？你肯定会特别的好奇，究竟是什么样的咳嗽能把肋骨都给咳断呢？那我们在生活当中，尤其到了这个秋冬季的时候，会不会也遇到同样的麻烦呢？还是请出专家，让我们掌声欢迎来自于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的王小娟教授。欢迎王教授。您好，王教授，欢迎您。您看，刚才我们看了这则新闻之后啊，真的好多人都有这样的疑惑，说这个人怎么有可能说咳嗽把肋骨给咳折了？对，确实是因为咳嗽比较剧烈的时候是可以出现这种肋骨的骨折的。虽然我在临床上还没有碰到过说咳嗽的把肋骨咳折了的，但是我经常见到女同志咳嗽的时候出现小便失禁的，还有一些人是什么呀？咳嗽的晕了过去，摔倒在地上，摔得鼻青脸肿的。有一天门诊来了一个特别高大魁梧的一小伙子，他装束很奇特，头上缠着纱布，然后半边脸啊鼻青脸肿的，眼睛肿的就剩一条缝了。我开始以为还走错诊室了呢，一问才知道啊，他是来开咳嗽的。然后这个病人啊，他就特别痛苦，跟我说：“大夫，我这一天啊，咳嗽的晕过了好几回了，每次啊都摔倒在地上了。说您啊，赶紧给我查查到底是什么原因吧。”但是我就不明白，可能也是因为咱老忽略咳嗽这个事儿，他怎么就这人，他是个怎么发病的机理，哪儿不好了，怎么回事，他怎么就咳嗽起来了？其实咳嗽的原因啊是多种多样的，虽然表现出来的都是一个咳嗽，但原因呢可能有10几种，甚至是更多啊。经常呢我们在临床上啊，得需要经过一个详细的问诊和检查，通过一些蛛丝马迹去发现他这个咳嗽的原因，给他进行一个针对病因的治疗，才能把他的咳嗽给治愈。待会儿就要请您慢慢给我们介绍。好的，好的。先请落座，王教授。其实到了秋冬季这2个季节啊，要想请到呼吸科的大夫来参加我们的节目，其实蛮难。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的档期排得非常满，病人非常多，是不是？是的，到了这个季节啊，咳嗽的病人啊比往常啊明显增加了。有统计可能是这个季节到呼吸科门诊来看病的病人90%以上都是因为咳嗽来就诊的。那这个时候他咳嗽是不是因为感冒引起的呀？感冒是最主要的原因之一。我们可以看到上面像长了头发一样的，这是我们的柱状的纤毛细胞。然后呢，这个旁边呢分泌了很多颗粒的呢，这是我们的那个粘液分泌细胞。当发生感冒的时候呢，这些纤毛啊会出现断裂的情况，而且上皮呢往往呢不完整了，下面的一些感觉神经纤维啊就会暴露出来了。它们共同作用呢，导致病人出现了咳嗽。说实话，就这幅图里面有很多让大家看起来非常陌生的一些概念。是。那这个道理呢，让何佳博士通过一个形象的演示来跟您说明一下。好的，小季，那我这里啊有一个呼吸道的一个模型啊，我们把这个呼吸道的这个内壁呢，给它取下来一块，再把它放大，看起来就是这个样子。那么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在它的表面呢，我们这些有些毛状的这些结构
那么这些结构呢，就是我们这个气道当中的纤毛。那么纤毛的作用是什么呢？如果外界啊有一些灰尘啊或者细菌啊进入到我们呼吸道的时候，这些纤毛呢就可以把它们吸附起来，然后呢再随着一些分泌物排出我们的体外，就不会对我们的健康造成影响。那么，如果啊发生了这个呼吸道的炎症啊，比如说有感冒啊，或者是肺炎或者其他的一些情况，那么这个黏膜表面的这些纤毛呢，它就会被破坏掉，这个表面呢就变得不完整了。会是什么样子呢？给大家看一看，我们这一块纤毛还有表面浅层的这些黏膜呢，它就缺掉了。那当这个表层的纤毛被破坏掉之后呢，那么它不能够排出这些粉尘，这是一方面的原因。另一方面啊，在这个纤毛的深面，大家可以看到，我给大家画一画，还有一些这个红色的道道，这是什么呢？这其实啊就是我们呼吸道的一些神经。那么当这些神经纤维没有纤毛的保护暴露出来的时候啊，如果我们呼吸的空气当中啊，再比如说有一些灰尘呐、细菌呐，或者是特别干燥的时候，它就会刺激到这些神经，发生痒、这个痛、干、难受，它就会产生咳嗽。因此啊，我们就说，特别是在秋冬季节，一定要注意保湿、滋润它啊，才会减少这个咳嗽还有呼吸道的炎症。小季。谢谢何博士的介绍。这样讲起来，我们的呼吸道还是蛮容易受伤的哈。可是我觉得很奇怪的一点是哈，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感觉，明明吧，咱们这个感冒7天的时间可能就差不多好了，烧呢也退了，但是就是因为这个感冒所引起来的咳嗽，还会再延续2、3周的时间，就是总是不停的咳，不停的咳。就是他为什么感冒都好了呀，然后这个咳嗽却一直不好呢？这个呢，一方面呢，像刚才何佳博士给大家演示的，上皮的完整性啊是受到了损害的。另外一方面呢，就是说这个纤毛脱落以后啊，造成那个清除粘液，比如痰液的那种能力下降了，导致有些分泌物呢老是储留在气道里面。另外一方面啊，就是感染以后啊，导致我们的气道啊变得特别的敏感了。比平时要敏感，可能稍微有一点刺激呢，就引起这个气道的一个敏感性啊。就开始出现了咳嗽的症状了那这好得了好不了啊？大多数人啊，可能是1半以上的病人不需要什么特殊的治疗一般是在3到8周之内呢，逐渐的减轻缓解了症状。那么也有一些病人的咳嗽的非常剧烈，这时候呢可能需要一些药物呢来帮助他缓解症状。我就发现到了那个咳嗽最严重的时候哈，不光是您不停的咳大吧劲儿呢，经常嗓子还会哑，甚至连话都说不出来了。到那会儿肯定是严重了呀。那咱们来看看大家是否清楚，真的要是咳到那么严重的程度，到底还会引发什么其他的问题呢？我们来看第一个问题，咳嗽伴随着声音都哑了，可能是出了什么问题？我们来看大家是否清楚，是诱发了咽炎、喉炎还是扁桃体炎呢？都是集中在这个嗓子的部分了啊。来，我们看看大家是否清楚。那到底是哪儿出问题了？尤其是伴随着咳嗽和声音嘶哑一块出现的，主要是我们看看观众的选择，大家觉得是不是咽炎犯了啊？或者呢是诱发了这个扁桃体炎，这个地方都肿起来了。那我们看看，真的下回您再出现这样的问题，很有可能就说明我们怎样了呢？说明我们有了一个新的问题，喉炎。这道题呢，如果说根据这个出现声音嘶哑来选择的话呢，可能是选 B 喉炎呢是更准确的。因为这个喉部啊，它是我们的发声器官所在的部位我们声音呢是通过气流通过声带的时候呢，声带的振动来发出这个高频率的振动以后呢出的声音。那么当发生喉炎的时候呢，不只是我们的会咽也会出现水肿，这是会咽下咽部的那么声带呢也会出现充血、水肿的情况。那么当它发生水肿的时候呢，我们想气流通过的时候，振动的频率幅度都会发生改变，因此呢就会出现音色的改变。
有些病人甚至呢都出不了声音来。大多数人呢，经过一段的时间或者给一些药物治疗呢，很快就能缓解。但特别重视的是什么呢？如果当发生喉炎的时候，有些人病情啊会发生一个急剧的加重，对，甚至是会危及到了生命了。像我们原来碰到一个年轻人在急诊碰到的，就是他开始呢也是像感冒的一些症状，没有太在意，后来呢出现了嗓子的剧烈疼痛，声音嘶哑，仍然没有去就医。在有一天晚上的时候呢，这病人就突然觉得就是呼吸困难越来越严重了。家里人发现呢，他脸都憋得有点紫了，赶紧把他送到医院了。后来发现这个病人呢，会咽部已经水肿得非常严重了。这个小伙子最后呢是经过气管切开才挽救了他的生命。气管切开把这儿切开了。对，是的。这咳嗽别扛着啊。对呀，以前还真没觉得说咳嗽能咳成这么严重啊！是千万不能不在意这个咳嗽的问题啊。可是还有一种，就我有一个大哥，他是什么呀？每年就是一到这个换季的时候，有那么几天，好家伙没法见人，说出去吃饭不去，玩去不去，为什么呢？上家里一看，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哎呦，整天就跟感冒似的，眼泪这眼泪老跟这个眼圈里含着，还打喷嚏，完还咳嗽，完他这个是过敏，他说是什么花粉的什么这过敏，那种咳嗽跟这种咳嗽比哪个更厉害？其实他们的咳嗽都是同样的厉害，他的过敏实际上像刚才描述的症状波及到的呀。不只是一个气道单方面的气道的问题了，包括眼睛的黏膜所以会出现流眼泪的情况，鼻部的黏膜出现打喷嚏、流鼻涕的情况。他们气道的下气道的黏膜一样的，也是一个过敏性的炎症，出现充血呀、水肿啊、渗出增多呀。那如果您分不清我这个是感冒引起来的呀，还是过敏所引起来的，咱们不妨呢教大家几招能够判断的小办法。咱们来看看下一个问题。那过敏引起来的咳嗽，它常伴有哪一种症状呢？如果您遇到这种症状的时候，恐怕就意味着是过敏引起来的了。是咳嗽夜间加重，白天重，还是咳嗽还痰多呢？看看我们的观众是否清楚。我觉得呀，这过敏它肯定得有过敏源。您刚才说那每年8月份，比如花草过敏，咱就说，我觉得应该是白天重，因为你白天才能接触到这个。晚上你躺家里关上窗户，盖上被窝睡觉了，家里的环境应该比外面稍微好一点。所以我觉得应该是白天接触过敏源多了，咳嗽厉害了，所以就是过敏引起的咳嗽。那我们看看我们场上的观众啊，能否分得清楚，什么反应是过敏所引起来的呢？大家反正是集中在这个时间上了哈，要么是夜间，要么是白天。咱们来给大家明确一下，当您咳嗽。同时呢，看一下是夜间加重的时候，过敏的可能性会更大一些。因为我们知道过敏相关的这一类咳嗽啊，实际上它咳嗽的原因最本质的还是一个气道的敏感性增高了。我们医学上叫做气道的高反应性那么这个气道高反应性呢，因为是又和什么相关呢？和一个迷走神经的兴奋是有关系的。像在晚上的时候一般我们休息以后这个迷走神经的兴奋性比白天要高，所以这时候呢，本来就敏感的气道它的敏感性又再进一步增加了，所以这时候呢，会容易出现咳嗽加重的情况。像我有一个老病人他是退休以后了本来家里条件都非常的好，应该是颐养天年的时候了，但退休以后没多久他就被一个疾病就折磨得非常痛苦。是什么呢？就是一个咳嗽。用他自己的话说风吹草动他都能咳嗽，尤其是到了晚上，经常整宿的咳得没法睡觉，只能是坐在那儿特别的痛苦。白天呢咳嗽呢还会出现什么？因为是个女同志，一咳嗽就出现小便失禁。她不得不早的穿上了纸尿裤了，成人穿上了纸尿裤所以她跟我说的一句话说：“大夫，我都不想活了。”对生活特别没有希望了那么这个病人呢，后来我们给他检查以后就发现呢，他是一个咳嗽变异性哮喘，也就是我们说的跟过敏相关的一个咳嗽对，给他相应的治疗以后呢，他的症状很快就好转了他就是夜间咳得更重是吗？对，他最突出的一个主诉说，我夜里头没法睡觉。整夜的坐在那儿所以精神变得特别不好就刚才您讲到了，就是
过敏性咳嗽，它的症状除了夜间加重之外，在临床门诊上还有一些什么蛛丝马迹能够判断它是过敏性咳嗽呢？对，您教教我们看看有没有自己判断的方法。好的，除了刚才我说的那个夜间加重呢，是我的1张底牌以外啊，我还有4张底牌。我做了一个道具，我们抬上来一起看一下。这个就是王教授提到的4张底牌，对应的应该都是过敏所引起来的咳嗽的反应哈。对，这个个都是雷区啊，踩雷区的事儿我就算了，连续要不交给您吧。我对排雷先锋，我现在。关键是这个咳嗽太可恶了，我得一个个揭穿他们啊！踩吗？你看这人多痛苦啊！这估计就是过敏了啊，引起来的，使劲咳嗽。对，咱们看看第一个。第一个什么？好，我们翻第1张底牌。这里是由无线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你看这人多痛苦啊！这估计就是过敏了啊，引起来的，使劲咳嗽。对，咱们看看第一个。第一个什么？好，我们翻第1张底牌。哎呦，哦，小心！吓我一跳。闻异味加重。对，这个需要王教授给我们解释一下。过敏相关的咳嗽啊，病人很多呀，有一个特别的主诉，说我闻到什么刺激性的味儿啊，或者是烟味儿，或者炒菜的味儿，或者别人喷点香水儿路过我身边，哎呦，我就开始咳咳的咳个不停。那么这也是因为呢气道敏感性增加了就说对别人并构不成刺激的一些刺激啊，对你来说呢就能诱发出症状来了，所以会出现闻异味加重。普通的味道哈，异味就有可能会咳嗽。咱们再看看第2个，变温时加重。这个怎么理解呀？对。好多病人的描述是什么呀？大夫，我从这个房间一出门，尤其夏天啊，比如开着空调的房间，我到了外面就开始咳嗽加重。或者有的人说什么呢？我一开冰箱的门还有这样遇到这冷空气，我就开始咳咳的咳嗽了。或者有人描述的是什么？一到温度有变化的时候，这个季节温度有变化的时候，我这咳嗽就开始发作了。我是冬天从外面回来，一进这屋里一暖和，暖气特别暖和的，我就得先咳嗽个5、6分钟。那是不是也算有点过敏啊？我们可以查查看你是不是气道的反应性是增高的。咱们再看看第3张王牌哈，对应也是过敏。季节性加重。对，有人是春季。有人是进入8月份以后的一种夏秋季那么呢，这往往呢是对空气中的某些物质，比如花粉类的呀，或者一些螨虫啊等等，造成的一个过敏引起来的症状。那可能好多观众看完这3样之后说，这以前我倒也听说过。那另外那1张底牌什么也是在提示着过敏所带来的咳嗽呢？连续，重任交给你了。哎呦，伴有鼻炎。实际上呢，过敏相关的咳嗽啊，我们都主要说考虑是下气道的问题。鼻炎呢又是上气道那么这2个之间有什么关系呢？我们讲上下气道同一疾病。就说这个过敏啊，不只是会波及到我们的下呼吸道，连我们的上呼吸道啊，也是往往受累的。一般来讲呢，过敏性相关的这种咳嗽，它往往70%、80%的病人都有可能合并有鼻炎的情况。怪不得过敏的时候还会打喷嚏、流眼泪，再伴随着咳嗽，这个就是特别典型过敏所引起来的反应了。我今天带来了一个小仪器呢，可以给大家测一下，是不是到底是过敏相关的一个咳嗽。很简单。那太好了，咱们把相关的仪器拿上来。那我们请35号的阿姨到台前来啊。好，咱们在现场呢做一个简单的测试啊，看看我们连续和我们这位观众是不是真的有这个过敏的问题，下回再有出现咳嗽就可以判断了，好吗？要不然让连续先来吧。我怎么来？你先做一示范。来，你先坐在这儿，先深深的呼气，把你肺里的气啊全部呼出来，然后别开始吸气呢，把嘴。把这个包住，就像抽烟似的嘬住了。没气的前提下抽。没气的前提下把它嘬住，然后开始看到这个画面，这有一小太阳，深吸一口气，一直把这太阳啊吸到这条白线之上。然后呢，开始吸完气就开始马上呼气。呼气的时候呢，注意速度，让这个小气球一直在这个白线2条白线之间，它吹过河，检查就结束了。就是这个仪器来跟我们电脑相关连接，然后就可以来判断是不是有过敏的问题了。是的。那我能拿着它吗？行，可以。我要不要看不见我？吸，
太阳要上来，吸，好，呼气，保持速度，要很好，保持这速度，稳住气流，稳住气流，非常好，非常好。哎呦，差一点点，就你跟我这老过，别拍我！把气流啊放稳了，放稳我就行了。哎，你这肺活量是不是不太够呀？它是不是有肺气肿的问题啊？我吹牛吹多了，还有意外收获。吸。您行吗？您不行，要不然阿姨先来。您在旁边酝酿一会儿，要不然让我们阿姨先来。我来换一个。您看我们阿姨的表现。您先吹，那个给我留着。呼，看阿姨的，好，来先呼气。好，吸，好，呼气。小气球，我们看阿姨能不能吹过河。好，稳住了，把气流稳住，一直吹，一直吹，看能不能过河，一直吹，非常好，太厉害了！阿姨都把气球吹过河了。阿姨，您吹的比我好，是的。阿姨，您多大年纪我54了。54啊。那阿姨，您平常会咳嗽吗？咳得厉害呢。会到什么程度？咳了有晚上睡不着觉。真的？咳了多少年了？4、5年了。4、5年。那您平常会过敏吗？有点过敏，有毛过敏。哦，什么毛过敏？柳毛是吧？柳絮会过敏。对。做的什么检查呀？有时做的这个也是做的这个，也呼半天也没呼着，也没弄好。那阿姨比我吹得好，阿姨老吹，这些年了，我头一回吹。阿姨这吹，看阿姨的结果出来没？还有15秒钟。好，我再抓紧时间练练。这个就能够确诊我们是不是有过敏的问题？对，因为我们的咳嗽吗？对过敏相关的咳嗽是我们气道啊是有嗜酸性粒细胞的一个浸润的，就说这里气道里边有很多的过敏相关的细胞。哦。那么通过这口气，我们就能检查出它的情况。哦，是吗？阿姨的这个值我们可以看到54。正常吗？这个是非常高的了，因为正常的情况下，一般对于我们正常人来说，这个检测值是5到25之间。哦，那阿姨超了好多，超了很多倍。那说明阿姨有，阿姨确实在结合她的病史、咳嗽的特点，应该确诊她还是一个咳嗽变异性哮喘，也就是说跟过敏相关的咳嗽。哦，那今天就明确了，阿姨哈，我们换上张老师，让张老师来试。我们要配合好，和张老师试一试。呼出来以后，对着把它嘬上，吸气，吸，好，小太阳起来了，好，呼气，看看气球好，保持住这个流速，对，非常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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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胜利！您看我们张老师吹的多好啊！也是1分半钟我们出结果。只是能查出过敏性咳嗽吗？像过敏性鼻炎呐、过敏性湿疹呐、皮炎什么能查出来？它主要因为是查的是呼吸道的，过敏性鼻炎的病人呢，这个值呢可能也是高的，对。但是对于皮肤的一些过敏的话，这个是没法检测的。但这是一个非常方便的，能够帮我们确诊的，而且是无创性的一个检查。张老师的这个值呢是22，那么还是在我们的正常范围之内的，没有过敏，对，没有过敏的问题了。那所以这样对比起来的话，那我们这位阿姨那个值高出了那么多，明显增高了。阿姨那个是，那阿姨接下来要怎么办呢？阿姨下一步呢，因为您这诊断啊，现在来考虑可能还是一个咳嗽变异性哮喘，所以呢就需要一个长期规范的一个吸入治疗了。是需要吃药或者是吸药？吸的药物，对，这可能是最主要的。要吃多长时间啊？一般来讲呢，是这种过敏相关的气道过敏相关的咳嗽，一般我们都是按照阶梯来的。一般每个阶梯可能要维持3个月以上，控制好的情况下，包括检测指标啊，也都是接近正常了，我们再给您减剂量，逐步的一个台阶一个台阶往下走。这个得跟着医生一块来调整来治了。对，好，谢谢您，王教授帮我们观众来确诊，谢谢阿姨。那刚才呢，咱们说到2种原因引起来的咳嗽，一个呢就是受凉了、感冒了，再有一个呢是过敏。我们已经知道如何判断。那下一个是什么样的原因会引起咳嗽呢？这个呢就是大家更为担心的肺炎。那咱们看看什么样的一些症状出现的时候，是意味着肺炎来了。我们来看下一题。咳嗽伴随着哪一种症状可能预示着肺炎呢？
是胸闷气短、呼吸有声音，还是干咳无痰呢？我们看看大家能否选对。肺炎，我身边有好多小孩特别爱得肺炎，我觉得应该是呼吸有声吧，因为有炎症、有红肿啊什么乱七八糟的，呼吸就应该有声。他说那个呼吸有声，我还真挺同意的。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呼吸呢是肺，是吧？嗯。因为肺里里边有炎症，嘿喽的，尤其小孩儿有这个，他肺部不舒服的时候，他会有一种这个呼吸就带一种呼吸的声音。包括咱们那个给小孩检查身体，不是拿听诊器啊？对。听听前面，听后边啊。他就是说有杂音，不是就是有肺炎吗？这样来判断的哈。那我们来看看大家是怎么判断的呢？来看一下选择啊，大家觉得呼吸有声音是不是就意味着有肺炎的问题了呢？那我们看看下回教你一个判断的办法。当你又咳嗽，同时又怎样呢？胸闷气短，这个才是肺炎。真不知道，所以大家都选的很少。你看看22位观众选对啊。实际上刚才像连续说的呀，说呼吸有声儿，说大夫要拿听诊器去听一听有没有螺音，我们叫做啊。但这个螺音啊，我们必须借助特殊的工具听诊器。咱们老百姓凭耳朵呀是听不到那个声音的。那么为什么说胸闷气短对呢？我们先想想肺部主要的功能是什么呀？呼气啊。它是气体的一个交换的一个场所，对吧？就说把我们吸进去的气体和血液里的气体进行气体交换。那这儿呢，我有一个模型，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一个像一什么结构啊？肺泡。对，我们的肺泡本身呢是含气的组织啊。那么当发生肺炎的时候，会发生什么改变呢？肺泡腔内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有一些红色的这些液体，是吧？那么当肺炎发生的时候呢，肺泡腔内啊就有很多的渗出物，有些粘液呀等等，把这个肺泡腔的面积啊给占住了。那么这样造成的结果是什么呢？我们气体交换的面积变小了，那自然就会出现胸闷气短的症状了。肺泡面积空间越大，气体就越充足。对，如果说是我们的肺泡，对，肺泡都是在很好的一个充盈状态，没有被一些分泌物给占住的话，那我们就是一个非常舒畅的状态。那要照您这么说，这肺炎有炎症，它就得发烧啊。对。那这要是肺炎又咳嗽，是不是再发烧也能判断出是肺炎了？对，除了你说的这个以外呢，就是刚才你说的发烧，确实是判断肺炎的一个大的标志之一。那么我们也是有一个道具，我们一起来看一些，根据哪些症状我们能考虑是肺炎。好，咱们来找一找，当您咳嗽的时候，同时伴有什么样的一些反应，都提示着是有肺炎了啊。那么我们做一个拼图的游戏吧。好，第一个是胸疼，胸疼啊。对，当我们咳嗽的时候，伴有一个吸气性的胸疼。什么叫吸气性胸疼啊？就我一喘气儿，就觉得这块儿啊疼得挺厉害，跟刀割似的。有的是后边，有的是前面，不太一样啊。对，但这个胸疼有一个特点，就是跟我这呼吸啊还是有明显的一个相关性的。吸气儿疼，对，这儿疼。这时候一定要考虑会不会得肺炎了。第二点呢是咳嗽痰多。尤其是当时咳的是脓性痰的时候啊，应该要特别注意了。脓痰为什么呀？脓痰的时候往往是一个细菌性的感染啊。我有一个印象特别深的，就是一小姑娘10几岁，进了门诊以后一咳嗽啊，就听见嗓子眼里呼噜呼噜的都是痰声。那么让她咳出一口痰，我们说看一下什么性质的。她咳出来一口一口啊，全是那种黄色脓性痰。有的时候咳的那个痰啊，还有那种铁锈的颜色。对，那么血了。对，这是肺泡里边可能有点出血。那这个孩子后来给他拍片子呢，就是一个大叶性的肺炎。咱们再看看还有什么样的一些蛛丝马迹。我们看看第3条，剧烈深咳。剧烈的深咳。什么叫深咳啊？我们都有过咽炎的那种感受，咳嗽比较表浅啊，就是觉得嗓子这儿不舒服，轻轻的咳几下。那么当发生下呼吸道，特别是肺炎的时候啊，这种感染的时候啊，咳嗽的往往很剧烈，而且听着就声音是特别沉闷。你看我模仿的像不像啊？那个咽炎就是，然后
这个深咳就，对，往往胸壁啊，对，胸壁确实是有震动。好演员。好，咱们再看看什么对应的是肺炎，另外一个是发高烧。对，很多病人啊得肺炎的时候啊，体温啊都会有一个明显的增高啊，然后会到多少度？一般都是38度5以上，甚至是更高达了40度左右。会烧多久啊？如果有的时候用对了抗菌药物，那么可能在3天之内逐渐就缓解了。那么有些人不经过治疗的话，这个发烧可能会持续很长时间。哦，对，但这个呢特别强调的有一点，对一些体质很弱的老年人，他有时候这个发烧的症状表现得不明显。有的人就没有明显的一个发热啊，只是精神不好了，咳嗽、胸闷、气短等等，这时候呢也要考虑是肺炎。那么当病人具备了这些症状，我们就要临床高度怀疑是发生了，刚才我们提到的大家比较担心的，对，肺炎。这时候呢一定到医院要进行专科检查了，确诊是不是有这个问题。那这个肺炎引起来的咳嗽为什么会这么特殊？不光咳嗽，而且啊，这个痰还是很浓呢？这个问题我们让何佳博士通过一个演示来告诉您。有请何博士。好的，小季啊，大家看到我在这里呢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槽状的这个东西。那么这个道具呢，我们是用来模拟这个呼吸道的模型。我给大家掀起来看一看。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一个小呼吸道它的一个剖面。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啊，在这个呼吸道的内壁上呢，我们有一些小的这个毛状的东西，大家看一看，这些毛啊，就是刚才呢我们提到过的纤毛。那么这些纤毛啊，它对于我们的这个呼吸道来说呢，它就像一个小扫帚啊，什么意思呢？它可以向一个方向转动。那么当它向一个方向转动的时候呢，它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呼吸道当中的一些分泌物啊，还有灰尘呐，还有细菌呢，就逐渐的从下往上到我们的这个嗓子眼儿，一咳就排除掉了。那么我们可以用这个小乒乓球来给大家演示一下。那么这个乒乓球呢，它就代表着我们这个呼吸道当中的一些分泌物啊。大家看，我把乒乓球放到这里，然后呢，我再转动这个纤毛向一个方向转，它就被排出去了。好，这样就形成了一口痰，咔就咳掉了。那么当我们的身体发生肺炎的时候啊，这个时候呢，我们身体的分泌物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多。这是因为啊，我们要清除的这个细菌，还有我们身体里排出的一些废物呢，非常的多。那它们啊就会堆积在我们的这个呼吸道里面啊。这个时候我们再看，我们想要把它排出来的时候呢，我们就需要非常大的这样的一个力量。那么在肺炎的时候呢，这个纤毛啊，它的摆动幅度也会受到影响，所以呢，它排出这个分泌物，也就是排出痰，它的能力就会受到限制。所以呢，因为一方面分泌物变多，同时呢，它排出的又比较慢，所以啊，这些痰大家就可以看到，它就会堆积在我们的肺部的这个深处啊，让我们感觉到这个痰又浓不好咳出来，同时呢，它的量也非常的大，因此很多病人就会出现胸闷、气短的症状。那么这就是肺炎和浓痰之间的关系了。小季。好，谢谢何佳博士。那如果到了这个秋冬季的时候啊，您不光是咳嗽加重了，而且这个时候经常会有痰，那我们该怎么办呢？还是继续给大家出主意啊！来看下一题。我们来看下面哪一种做法对于痰多的咳嗽会更有效？您觉得是喝止咳糖浆，多喝一些水，还是吃祛痰药更好呢？来看看大家的选择。止咳糖浆吧，因为这个祛痰的药啊，肯定是一个障眼法。这个，因为只有止了咳了，它不咳了，不损害了，所以就没有那么多痰了。这是去根儿。那我们来看看大家会怎么做啊？这要是咳嗽痰多，我们现场的观众觉得怎么做呢？多喝水。这个是一个更有效的办法，很多人可能就不太愿意吃药了哈。那是不是这种办法更合适啊？来看专家推荐给您的方法是，建议啊，您应该，这里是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来看专家推荐给您的方法是，建议啊，您应该先吃祛痰的药啊。我这倒
要真直白，谈多就先去谈。对呀，我想我们都学过一句成语，叫做“流水不腐”。那什么意思？就是流动的水啊，就不会发臭。痰液也是一样的，因为这痰液里边有很多的致病的微生物。那么我们让这个痰液引流的很通畅的时候呢，很多的致病微生物啊，就随着痰液排出体外了啊，在体内呢就不会大量的繁殖，进一步致病了。同时呢，粘稠的痰液呢，如果堵在我们的气道内呢，会引起我们呼吸不畅，甚至有些人呢就出现了窒息的情况。这就是为什么很多老年人一得肺炎，有时候经常需要吸痰，对吧？需要护士去帮助吸痰，人为的把这些痰液引出体外。就是把痰先去了，那要痰去干净了之后，我就可以吃止咳，还是说我没痰了，我连止咳都不用吃了？没毒素我还咳它干嘛？对，有些人可能经过这样的治疗以后呢，咳嗽还是很剧烈，影响他的休息啊、工作。那么这时候呢，可以用一些止咳药但一些止咳药呢，因为我们很多是中枢镇咳药。都具有一定的成瘾性的，所以一般我们不建议说是把这个止咳的药物应用超过1个礼拜，因为这样的话有可能呢会造成一个药物的依赖了。我们原来门诊也碰到过一个小伙子他确实是差不多每个星期都要过来开一种镇咳药，就可待因糖浆。后来就发现这小伙子是一个药物依赖的。可能大家过去从电视里边呢也看到过相关的一个报道，就是有一个小伙子每个周换不同的名字，反复的去医院开同一种药物。后来呢就引起大家的关注了，去他们家发现他有一整面墙布满的全是什么呀？就这种止咳药的空瓶子。那他这个就属于是对一个止咳药物造成一个依赖的一个比较极端的例子。对，所以镇咳药我们不建议应用的是超过1周，有可能会造成药物依赖。